垃圾。我看能不能拿得下来。哟，拿什么给它割一下？现在可以看到海面上浪特别大，哇，一波接着一波。一个人出来赶海，前面浪大的地方，一个人不敢去，也为了自己的生命着想，浪太大了。现在已经上来了，在这个十字架这边休息一下。今天浪太大了，然后潮水又退不下去，所以又捡不到很多货了。那我们也得看一下收获吧。简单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这个是绳子，刚才收的，然后蜡螺也不是很多，这是蜡螺，这种上面因为比较黑，这个是黑青口，这种才是海瓜子，像这个胖嘟嘟的肯定很肥。然后这个是圆锥螺，收获今天也不多，也就一小碗。现在已经到家了，然后今天这个海瓜子看到吗？全部都水煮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都肥不肥？你看。刚刚抓上来的确实是鲜啊，我们再扒一个，看，我今天这些海瓜子比平时的更肥，因为今天拿的那个都靠岸边的，很肥啊。然后这个是黑青口，看，今天这个收获还可以啊。然后现在也不早，现在准备去其他地方借一下网络，传一下视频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我们明天再见哦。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加关注、点个赞哦，拜拜。